知影，若是有奇怪的人出入，爱马上甲我汇报。是啥？歹势啊，我安尼迄惊着。啊，无啦。 你受伤啊？有需要我斗相共无？我想讲哦，放紧紧啊啦，就无请护理员斗相共，哪知影行起来吼，脚痛我吃力。歹势，应该替你安排离电梯较近的房间，这是阮的疏忽，我怎样带你过去？请问你住伫几号房1350号房。多谢。跟我来。 我甲你的行李下伫咧遮，你较方便摕。看你阁有任何的需要，做你尽量讲，我一定替你服务。什么要求拢会答我？只要我做会到的，做你讲，我拢愿意斗相共。是安尼啦，我的脚吼真正足酸的啊，该通麻烦你帮我放一下烧水来互我泡脚者。无问题啊，你休困一下，我来替你放烧水，等水放好，我才叫你叫。多谢啦，恁饭店服务吼真正足好的。 这是应该的。喂，你迄边应该无什么代志吼。我伫咧饭店有啥代志啊？安尼，你伫倒？你身躯边敢有人？我伫咧1350号房，伫咧替人客服务。安怎？知我啥代志？你伫迄边等我，莫有回走。特别是那听起来这么紧张，敢会是发生什么代志啊？ 歹势啊！我想讲未来洗手，搁互你惊着。不要紧啊，我来看卖是啥咧弄门，水已经放好啊，你试看卖温度会用啉袂？伤小伤了，我才替你调整。好，多谢你。范连总，你无代志就好。 David，那看起来这么紧张啊？有啥款的人客，所以你清醒好。请问你是？歹势，这位是我的同事，伊过来看卖有啥物所在需要斗相共的无？唔免啦，多谢你斗相共。所来吼，我家己处理就好啊。恁饭店服务吼真好，也真乖。有关系就好，希望以后还有机会通替你服务。那你我先离开啊。David，离开啊。喂，是我，计划失败啊。这是吴家元的身边顶有保镖来保护，真歹的手。
姐，发生什么代志啊？今天外套是志明失踪时阵穿的迄领外套。敢真正是迄领？三姐安怎啦？敢是？相片无写清楚，面顶还糊着涂，我看袂明，所以我唔敢确定。对方讲，伊有志明的线索，外头就是证据。你敢相信伊讲的？这个人到底是要安怎啊？我唔知影。我去找 David 来，看要安怎处理。嘉雄，等一下，我讲袂当报警，若是要知影志明的下落，要付伊100万。伊竟然摕三姐夫来安慰来讨钱，这个人哪这么可恶啊？对方讲，若是同意，就回复伊 yes。钱装好，就通知伊，伊会甲见面的地址传来我的手机啊。啊，毋过干那我一个人会当甲伊见面尔。我已经到啊，你人伫倒，我要马上知影林志明的消息。你继续向前行，有关林志明的消息，我放在桌仔顶啊。你家己行过去摕，会记的，甲装钱的袋仔放伫桌仔顶做交换。安怎？我约着吴佳云人伫咧倒。这我都袂知。哦，安尼要自信啊！我甲你讲，吴佳云即摆人伫咧倒啊。这真简单啊，伊人都徛伫我边。人都伫咧你边啊！那不你咧？你想诈骗集团？敢爱我卡防诈骗专线？好啊。但是讲真正既然人伫咧你边啊，安尼你叫伊讲2句话来，互我听看觅啊。你是啥物诈骗集团啊？我人好好伫咧遮，你到底想要创啥？你到底伫边啥帮啊？你毋是甲我讲你人抓着，甲伊关起来。现在我拄仔听到的是吴佳云的声。啊，毋过我明明已经甲伊关起来，我伫咧地下室啊。你抓着迄个人，你有甲看清楚无？迄个人敢真正是吴佳云？江宏杰，原来是你！我问你，是安怎你要代替吴佳云啊？你是无是要我吗？我现在记录一定有问题。好佳在我替我三姐来，你根本唔知我三姐夫人伫咧倒对无？无唔对啊！谁叫恁兜的人要遐尔好骗？你竟然用这种卑鄙的手段想要骗我三姐，你真正有够可恶的呢！我一定会出面指证你，互你接受法律的制裁。啊，既然即摆拢互你知影，你打算讲，我阁互你活行出去？因为即摆对我来讲，唯一我感觉上有价值的，就是我会当有恁五家的姐妹情深。我相信讲，吴佳云一定会不惜任何的代价来救你这条性命，所以终归尾吴佳云会死伫我的手头的。你卖笑就摕我来威胁我三姐，我甘愿死，我嘛袂替你去伤害伊。
强姐，有成啦，确实有成。恁5个查某人哦，真正拢是赤白的。不过真可惜，这件代志毋是恁伫做主。我是咧烦恼，为什么因到今晚阁毋甲咱联络？因还未甲咱联络，迄就表示因还未想着压力。若是安尼，我甘愿用我去交我家属。嘿，你较冷静点啦。即摆是比头脑的时阵，袂当冲动。若无，若小兰花有危险，你嘛有危险。啊，毋过我无好都伫咧遮等落去啊。你放心，我这边有进展。什么进展？我有派人去查这边迄辆外头，昨都有查到有人甲这边买同款的外头。我相信迄个人就是江宏一个。我已经派同事去调阅监视器，希望一日就会查到车牌号码。冲啥？你用这种比片的手段，绝对无可能会赢。找到一个，找到一个！给我放开！给我放开！给我放开！走！我看你搁要走到倒位去啊！给我放开！你别啊！你嘴阁真硬啊！啊，不过即摆你是我真重要的基地，我搁要利用你借刀杀人，我哪有可能遐尔简单就放你走？是要创啥？念的你就知影。啊，不过我还先感谢你来假扮吴佳云，你真咧，互我阁有新的想法啦。啊，不过我会用同款的方式来对付迄个惹我麻烦的警察，我要互伊痛苦一世人。你要找的人是我，甲家属无关系。既然你知影，当初是就无应该互伊来的。我根本唔知影这件代志，请你莫为难家属，互伊走。要互伊走会用的啊！老实讲，你若是搁带条面试袂遐前，就家己一个人来接你的伤害。迄个警察若是讲甲对来，你就莫想要搁再看到你伤害啊！好，我知影，我会照你话去做。啊，毋过要去倒位见我的小妹，总是爱互我一个所在。我即马就互你住址，啊，毋过你若伫咧半点钟内挂到，啊，若无，就免想要搁再看到伊啊！你先备好，我家己一个人入去内底看明仔状况，千万袂当互因知影你有地来，啊，若无家属真的有危险。你开始是无简单，竟然有法度出来遮，看起来真正是无白等吼。我对有兴趣的查某囡仔，边仔是足厉害。就算你甲我插到天边海角，我拢有法度甲你找出来。我来啊！咱小人伫咧倒位？你紧放伊走。要放你小妹走条件真简单，换你做人质而已。立相。吴家就伫咧头前，我即摆互你3分钟好好考虑，然后我就会画3、2、1，咱做伙开枪，看明咱像野神枪手。时间到，3、2。